中油大林场深夜大火狂烧，爆炸引燃，安业染成橘红色，公安意外频传，附近居民抗议不断，现在又被爆出内部管理出问题。 高雄市议员质询踢爆一名中油员工在休息室豪迈到啤酒狂饮，连置物柜都大喇喇摆着好几瓶高粱。员工喝酒时穿着制服，被质疑上班时间喝酒，内部人员看不下去，拍照踢爆。如果他的酒真的不是在里面喝的，不会被人家一讲再讲。 中油员工疑似喝酒上班行为真的太离谱，让外界质疑内部员工这种行为，恐怕也是酿出公安意外的原因之一。不是只有你们内部的员工受害，外面的这些居民也跟着受害。是绝对不允许饮用酒精性饮料的，这是我们的禁令。即使是休息的场所，也不允许做喝酒精性的饮料。 中油调查说明，这名喝酒员工是下班后在休息室喝酒，但依照规定，整个厂区包括休息室都不能有酒，明显违反上班规定。而劳工局也会针对员工管理进行劳检。记者高雄总报道。